課程由零開始建構專業級作品，教授跨平台遊戲引擎嘅 2D 同 3D 手機遊戲開發，運用建模工具同 AI 製作道具及人物，更融入 XR 延展實景元素。課程仲會教流動應用程式同網頁開發，包括 Android、iOS 同跨平台手機程式軟件開發，擴闊日後升學及就業出路。立即解鎖3大技能。